假朋友来电骗局今年有所飙升，警方表示首五个月已经有超过了3000人受骗，同比翻了近五倍，损失的金额至少是1020万元。记者蔡可涵报道。你是否有接过这样的电话？陌生的号码，但对方语气却像是多年未见的朋友。警方提供最新数据显示，今年一月到五月，至少3000人掉入假朋友电话骗局，远超去年同期的521人。去年全年共有2106起相关骗案。他们都说，这些骗子其实真的听起来很像他们的真正朋友，而且这些朋友都是能以他们的名字称呼他们。在最近的案件中，我们也看到骗子的伎俩已在演变，他们现在是要求受害者协助购买家具如沙发或者预订餐馆之类。骗子利用求助的手法博取受害者的信任，引诱他们点击钓鱼网站或是下载应用程序，最后成功控制他们的手机盗取钱财。警方表示，有超过60%的受害者年龄介于30到59岁，一半以上是男性。新传媒新闻记者蔡可涵报道。